大家好我是 D8。昨天 Meta 在这个X 上发布了这样一条消息，说他们发布了目前世界上最强大的这样一个视频模型它有两部分组成，一个是 Movie Gene Video， 一个是 Movie Gene Audio。首先来说，它是一个30B 参数的这样一个视频模型同时还包含一个13B 的一个音频模型也就是说它的视频不仅可以生成一个非常好的这样一个视频，同时它可以自动帮它的视频进行这样一个搭配上匹配的这样一个音乐音效非常符合这样一个物理世界效果非常棒。这是 Meta AI 的这样一个首页目前它还没有开放因为他说这方面的成本还比较高，但是它已经发布了这样一个论文，可以看到从如何的构建以及它的这样一个训练方式、扩展等它非常详细的，以及包括它的参数量等全部在这样一个论文里面非常详细这次呢它还是基于 Transformer 的这样构架，但是它放弃了Diffusers 这种扩散模型之前我就说过的只要我们看到这样一个View Portrait， 我们就知道它为什么会又快又好，就是因为它放弃了这样一个扩散的一个方式这呢对一个一致性非常的不好，所以说我一直预测后续的这样一个视频模型它一定不是基于原本的这种扩散模式的这次这样一个 Meta 证实了这样一个情况可以看到非常长如果大家有兴趣，我也把这个文本发给大家。这是 X 上的可以看到对吧？他们非常自信说这是一个世界上最先进的这样一个媒体基础模型同时结合刚才看到了，它非常详细的给出了这样一个论文，包括它非常细节的一些参数如何构建所以说他跟 Face 的这样一个负责人他也在这边给他们留下了这样一个开源的这样一个地址意思说你们赶紧开源吧所以说我们还是非常期待的有可能这个视频它的这样一个进度一下子就拉满了，可能就是一个跨越级的一个提升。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一些具体的这样一个效果首先它有非常强的这样一个视频的一个编辑功能不仅可以修改主体进而前景的这样一个主体同时它也可以修改背景甚至可以增加，比如说增加人物的配饰增加手上带着的东西把你的整个一个人变成一个小恐龙或者说加一些特效在你手部加一些特效比如说给你戴个眼镜全部是它可以做到的同时它可以非常好的自动给你加上它的这样一个配乐以及这样一个音效可以看到它非常合适无论是前面的这样一个瀑布中的一个男人，还是后面这样一个比较荒芜的这样一个场景，它都会自动的识别并配音其次它还可以非常好的参考这样一个人物的一个脸部可以看到它不仅一致性非常强，同时它可以完全的获取这样一个人物的特征根据你的这样一个文本的提示词进行这样一个视频的这样一个生成。最后一部分就是我们如何去判断这个视频的模型是否真的够强我们可以把一个很好的视频理解为一个世界模拟器就是不光是一个人的这样一个一致性包括比如说像水面的这样一个波动对吧，光影等等我们可以看到这3个比较复杂的这样一个视频它都非常的真实。最后我们也期待Meta 真正开源的那一天希望我们这样的视频进入一个新的一个时代相信以后不管是长视频还是短视频这样一个视频的赋能包括这样的成本都可以降低很多同时它的一个效果也会越来越好今天的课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工作流和教程制作不易，希望大家关注一波，当然给个免费的赞也行，后续会给大家带来更多更好的工作流和 AI 教程，谢谢。